我把眼泪写进雨里，再把2023年交给你，岁岁都能如此欢愉，年年都要有朝夕。我好想世界万物从此都顺意。真心情好好地放个假，在新年里大家好得到所有想要的惊喜。来祝贺少辈儿啊，少辈儿圣诞快乐，非常激动哈。连志娟，哇，有请咱们重点的小伙伴们上台领奖。